两步教你如何去除视频中的水印，下载并打开剪映，导入要添加的视频，点击特效，选择模糊，点击画中画，再次导入这段视频，点击蒙版，选择取新蒙版，并移动到水印位置，最后点击反转，看看效果。带你回到了家乡，她就不再是你爱的那个姑娘。Hit it! That's what I'm talking about! Wait! Okay now, from the beginning.